彈力帶、肌力訓練、深蹲。深蹲練的肌肉是我們的腹肌、大腿前方四頭肌、臀部肌肉和我們下背的肌肉。這幾組肌肉是屬於核心肌群，如果我們將這幾組肌肉鍛鍊好，就可以增強身體軀幹的穩定性，減低跑步時受傷的機會，以及延遲疲勞的出現。首先拿條圓圈的彈力帶套上雙腳膝蓋，注意平衡，之後雙腳和盤骨一樣那麼闊，我們的重心在我們的臀部，口呼氣，先將雙腳打開至大約肩膀的闊度，屁屁慢慢向後推，膝蓋彎曲，雙手提起至雙肩的高度，上身挺直，微微前傾，注意翻膝頭唔好前過腳趾尖，挺直腰背，放鬆肩頸，吸啖氣，呼氣慢慢收腹上嚟，側邊嘅示範，吸啖氣，呼氣臀部行先，零一、零二、零三。零四、零五，臀部做重心，吸啖氣，呼氣慢慢上，零一、零二、零三、零四、零五，上落為之一組，做十五組。請浩良為我哋示範。先將呢一條圓圈嘅彈力帶套喺膝蓋上方，注意平衡。之後企直，好吸啖氣，呼氣先將臀部向後褪，零一、零二、零三、零四、零五，注意膝蓋唔可以前過腳趾尖。亦都是膝蓋要指翻向第二、三隻腳趾的中間，大腿可以輕微向外打開少少。好，再吸，呼氣上，零一、零二、零三、零四、零五。好，第二組吸啖氣，呼氣落，零一、零二、零三、零四、零五。注意腰背挺直，收腹，再吸，呼氣上，零一、零二、零三、零四、零五，上落為止一組，做十五組。彈力帶、臀部肌肉訓練，當我們的臀部肌肉穩定了之後，對於我們跑步、跑山的時候，髋關節穩定一點，我們的膝痛出現機會就少很多了。首先我們拿條圓圈的彈力帶慢慢套上我們的腳眼，注意平衡，套上了之後雙手叉腰，腳拉到去髋關節一樣那麼闊，跟著屁屁少少褪後，膝頭微曲，收腹，盡量挺直腰背，上身不要過分傾前，跟著慢慢一步一步打橫行，腳掌記住要離開個地脊，不要黐住個地脊嚟行，保持呼吸，注意個重心在我哋嘅臀部。行到去盡頭之後，可以慢慢企起身，之後再調整翻個動作，又再重複再做。行嘅時候行慢啲，我哋對抗住彈力帶嘅拉力。如是者，左右兩邊行，行兩分鐘。我哋有請浩良示範。浩良而家手頭上揸住一條圓圈嘅彈力帶，請你套喺你個腳眼上方，注意平衡。之後慢慢企直，雙手叉腰，微曲膝頭，
注意收腹。好，请你慢慢向住你自己的右边前进，打横的，是啦，两个脚掌要离开地脊少少，非常好，慢慢行，行多两步。好 ,OK, 企返直。再慢慢行返去反方向，返回原点开始。好，行多一步，请你慢慢企直。如是者，我哋呢一个动作左右两边行，做两分钟。内收肌群弹力带肌力训练，内收肌群的位置在我们大腿的内侧。训练了内收肌群的好处是可以帮助我们稳定一个核心，因为它的肌肉是连接着我们的核心的。如果我们的内收肌群稳定了的话，我们下肢的痛症相对会少很多。首先坐在地脊上面，双脚尽量打开，将右脚脚掌踩在带的中间，跟住再将带在上面脚面围个圈。我现在绑了我的右脚，跟住用个右手揸住两条带，揸好咗带之后，手掌按地做个固定点，慢慢曲起只右脚，曲膝头。记住膝头要保持曲，才能够做到内收肌群这个的肌力训练。好，我们预备了，挺直腰背收腹，慢慢将个脚踭少少离开地脊，吸啖气，呼气，慢慢将只脚拉向正前方。零一、零二、零三、零四、零五，吸啖气，呼气打开，零一、零二、零三、零四、零五，可以落翻嚟先。第二组，升起脚踭，吸啖气，挺直腰背，呼气入，零一、零二、零三、零四、零五，吸，呼气开，零一、零二、零三、零四、零五，落翻嚟，每只脚做15组。由浩良示范。好，首先请浩良将条带套在你的脚的上边，套完之后，浩良就会揸住弹力带的两端，用右手揸住按地，右手是一个固定点，浩良就会曲起他的右脚，脚踭现在垫地。好，我们预备，请升起脚踭，吸啖气，呼气将只脚拉入，零一、零二、零三、零四、零五，吸气预备，呼气出来，零一、零二、零三、零四、零五，放低个脚踭，两边都要做，每边做15组。